即刻的网纹瓜应该怎么吃？这网纹瓜啊，必须是软弱的才好吃，所以我们在藤上压到足够熟之后呢，再采摘。采摘下来之后，还要在仓库里面放个5天，再给您发货。好香啊！仓库里面也很香啊。到货之后不用马上吃，在常温放个3、5天，然后再冷藏。冷藏完了之后再拿出来吃，就是又冰又甜又软的肉。这个我都要说一下，不舍得扔。好甜啊！这瓤儿都变黄了，你看，黄色的，OK， 种没了，爆甜。然后再去挖，它这个果肉啊就是软的，能看出来不？入口即化的感觉，居然有奶香味儿，真的是太好吃了。还有点冰牙，夏天吃这瓜一定要吃成熟的到位了，而且是软肉的才好吃，不要吃那个硬脆的啊。太好吃了，有日本那种网纹瓜的感觉了，但是不需要那么贵，比不购物车安排。齁人。